大家好，欢迎收看12月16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方家伟。经济部水利署第九河川局16号的上午举办了年终成果发表会，以防洪安全、生态治水、智慧管理等三大主题，呈现了今年度的施政亮点和成绩。在防洪安全里面，其实我的想法很简单。九合局长谢明昌站在台前仔细的进行简报，并且指出在防洪安全方面最重要的就是风险管理，因此在今年特别以防洪安全、生态治理、智慧管理等三大重点作为主题进行年终成果发表。好，那在防洪安全里面，其实我们九合局来到这边，我们一直很重视用风险的管理来取代危机的处理。换句话说，我们在今年已经完成花莲溪、秀姑峦溪风险的一个评估，我们把一些比较具有风险的一些河段，我们透过预防性的处理先把问题解决好，避免到在台风豪雨期间可能发生的一些问题。那当然对于一些风险的处理方式，我们会用工程的手段、疏浚的手段，或者是用智慧防灾的手段来做处理，我们降低发生的几率。另外一个，万一一旦发生，我们让它的损失降到最低。所以在今年里面，我们做了很多的疏浚，做了很多的一些把那种营造高滩，然后让这些堤防能够确保。另外也在智慧防灾上，我们营造了一个非常好，建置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系统。这个系统是智慧河川管理系统，也获得了今年云端物联网协会创新奖的首奖啊。那这证明我们这一个系统来讲，对我们的河川局在管理、治理跟防灾上会有相当大的一个帮助。那在生态治水方面，是我们的另外一个施政的重点。花莲是好山好水，尤其我们很多的环境非常的棒，所以我们在治理的过程当中，我们是以生态为优先考量。我们把很多的治理，我们一定要融合结合整个生态的检核、民众的参与跟资讯的公开，把整个河川除了兼顾防洪以外，我们希望能够恢复防洪河川的一个生命力。为了落实行政院向海致敬政策，九合局今年也号召辖区中央与地方民间团体、企业及 NGO 等27个单位，建制成立向海致敬亲近回来湾跨域合作平台，同时采创新永续的思维。而这些成果也将在12月17号办理论坛分享交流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